化学中有4大基本反应类型，前面学习了这3种：化合、分解、置换。今天我们来介绍最后一种。看这个反应，反应前后，反应物和生成物都是化合物。注意，看这里，它们俩一组合跑这里，这俩一组合跑这儿。在化学上，我们把这种2种化合物互相交换成分，生成另外2种化合物的反应，叫做复分解反应。复分解反应可以简单表示为 AB 和 CD 发生反应，生成 AD 和 CB， 比较抽象。举个例子，小瘦子有香蕉和苹果，小胖子有桃子和芒果。比起苹果，小瘦子更喜欢桃子，小瘦子就提出想用苹果交换小胖子的桃子，交换后就变成了这样。交换水果就相当于复分解反应。那是不是说只要互相交换就是复分解反应呢？当然不是，只满足这样简单的交换是不行的。复分解反应发生还需要一定的条件，只有当2种化合物互相交换成分后，有气体、沉淀或者是水生成时，才算是发生了复分解反应。接下来通过几个具体的例子来认识复分解反应。先来看一下前边提到的这个反应，酸和碱发生反应，其实是它中的氢氧根和它中的硫酸根交换，生成了盐和水，是复分解反应。再来看一下这个，酸和盐发生反应，也就是这个和这个交换，从而生成了新盐和新酸，但是生成的碳酸不稳定，分解成了二氧化碳和水，这个也是。还有这个碱和盐发生反应，这个也是复分解反应，因为它也是这2个交换成分，同时满足复分解发生的条件，有沉淀产生，当然是了。再看这个金属氧化物和酸的反应，满足定义2种反应物交换成分，而且由水生成，也满足反应发生的条件，所以这个也是。还有这个非金属氧化物和碱的反应，跟上一个很像啊，那它是不是呢？先看一下生成物，由沉淀和水生成，满足反应的条件，那是不是2种物质交换成分呢？显然不是了，所以它不是复分解反应。最后一个，2种盐发生反应，相互交换成分，生成沉淀，必须是。其实常见的复分解反应类型就是前面说过的这5种，而且复分解反应还有个特点，就是化学反应前后各元素的化合价不变。例如这个反应，要判断是不是复分解反应很简单，先看一下反应前后化合价有没有变化。反应前铁是3价，反应后变成了0价，而且碳也变了，之前是正2价，之后是正4价，所以不是复分解反应。得了这么多，总结一下吧。复分解反应的定义，反应发生的条件是2种化合物互相交换成分，有气体、沉淀或者是水生成。还有常见的复分解反应的类型是这几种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个不是复分解反应哦。你都记住了吗？有个大。